节目已开通迷彩虎 APP 微信微博，敬请关注。大家好，欢迎收看第387期迷彩虎讲堂，我是你们忠实的战友迷彩虎。说了这么多期的武器，虎哥想和大家讨论一个问题，部队怎么样才算有战斗力呢？我们评价一支部队最直观的依据就是它的武器装备，可是装备越先进，规模越庞大，就意味着战斗力越强吗？杀得够土豪了吧，军费超过俄罗斯，位列世界第三， M12 主战坦克的最大海外买家，空军有 F15 狂风阵风一水的欧美货，像 E3A 这样的预警机，连法国都只装备了4架，杀得空军生生配备了5架。而正是这么位美军玩家，却和用皮卡火箭弹武装起来的胡塞民兵打得不分上下。沙特组织起来的6国联军被胡塞武装堵在也门边境，动弹不得。沙特花重金打造的军队实际起不到多少作用，真正的战斗还得请南美的雇佣兵来打。可见先进武器对部队战斗力的影响不是绝对的。而与沙特王室的战斗中，胡塞民兵曾经使用一款中国血统的武器，一举击毙沙特司令。微信搜索迷彩虎，关注我们的公众号，回复关键词胡塞，看看哪一款中国制造是胡塞民兵以弱胜强的法宝。战略上再高明的军事策略，落到实际还是要通过一个个古板的战术动作来一步步完成。要搞分进合击，那么情报、通讯、部队的运动、开进，再到展开战斗，都需要一大帮子人不折不扣、一丝不苟的来完成。作战不是小学生春游旅行，少了一个环节就全得歇菜。所以核心在于组织建设，部队的组织能力可以建立在私人关系上，可以生成最基本的战斗力。中世纪的封建领主通过用宗教、荣誉和农奴经济支撑起数量稀少的精英武装，也就是骑士阶层，用骑士作为自己部队的核心基干力量，在国战决战的时候派上用场。部队的组织能力取决于骑士和领主的私人关系有多铁、有多忠诚。我们的蒋校长可以成为国家领袖，也是因为有一帮掌握精锐部队的黄埔学生作为国民党军队的基干力量。但基于私人关系的部队通常格局不大，地方军阀搞搞私人关系的小小会还行，在国家军队这个层面上就不是小伎俩能够玩得转的了。启蒙时代后，经济工业化，军事近代化，碎发枪和大炮打碎了板甲和城堡，用民族主义武装起来的国民军队取代了相对小众精英的骑士战斗团体。这个时候部队迅速膨胀，规模庞大的常备军出现了，在经济转型中生成了大量失业工人，失地农民成为了军队的肌肉和手脚。部队的组织能力不再仰仗私人之间的依附关系，依靠的是严格的纪律。在物质上用罐头来满足肠胃的同时，用刺刀和皮鞭来惩戒胆敢触犯条例的士兵，使之生成战斗力。英国的红衫军在战损达到50%的情况下，还能镇定自若地装填弹药，瞄准射击，不是因为久经沙场麻木不仁，而是因为这些老兵知道弃阵逃跑被抓住的下场是什么。部队军官用皮鞭纪律统治下的血，把社会撒子打造成作风彪悍、服从管理、敢打硬仗的铁。但是铁的纪律也不管用啊，你打压的越多，反弹的力度也就越大，管束过度反而会造成兵变。一战末期，德国水兵在基尔姆港直接哗变，沙俄则干脆爆发了革命。现代部队不光要有纪律，还得有思想、有信仰，知道要为人民和祖国而战。在抗战结束时，八路军、新四军加地方部队一共有130多万人，比坐拥800万军队的国民党规模小，补给少，装备次，官兵甚至没有多少心想。而要论部队的纪律刑法，国军可要比解放军严苛得多，甚至可以和胡子马匪一较高下。即便有美元作为物质基础，还是被人民军队推倒了。所以说，部队的战斗力、组织能力不是单纯靠物质刺激、胡萝卜加大棒这种奖惩绩效能够左右的。核心就在于上下官兵知道为何而战，自发地拧成一股绳，生成战斗力。不同的时代和社会背景下，部队组织方法的侧重点不同，或者依靠私人关系，或纪律，或者信仰。而作为现代军队，没有精神和信仰作为支撑核心，再先进的装备都只是徒有其表的装潢罢了。节目最后，虎哥推荐一款看新闻能赚钱的 APP 作为福利，每天没事打开看一篇文章即可获得金币奖励，金币自动兑换现金，收益超过30元可提现，现在注册还送2元现金红包。另外你还可以邀请好友或者分享朋友圈，邀请好友来赚钱，每邀请一个好友除获得2元佣金外，
好友的每一个有效阅读将向您进贡20金币。好友越多，阅读越多，你的金币收益更多。大家可以到手机应用市场搜索玩头条，开始看新闻赚钱之旅。